泰山的义学活动中心呢，在民国79年的时候落成。不过，在这个102年的时候呢，经由这个土木工会鉴定哦，发现呢活动中心的234楼有海沙疑虑，如果说持续使用的话，就会有危险。因此呢，这个义学里的陈里长特别向这个宋明宗议员浮出来澄清啊，到底有没有这个重新拆除啊重建的这个可能性呢？我们要带您一起来看看。泰山区义学市民活动中心在民国79年建设完毕，碍于使用执照没有下来，直到民国86年才开放使用。但是在民国102年，经土木工会认定该活动中心234有海沙疑虑，若使用恐怕有危险。义学里长陈和龙希望相关单位能够拆除新建，还给民众一个安全的空间。啊，经过102年有土木工会啊本身来鉴定。啊，鉴定的话，鉴定，有海沙疑虑，啊，楼上哦，逐层楼上哦，都不可以使用。我是建议啊，市府啊，是否可以给我们重建？啊，可能顶起的时候哦，啊，拜阮的使用啊，哦，安全性，里边安全性啊，办理各种问题哈。无受到吼安全的顾虑。经里长向议员宋明宗陈情之后，议长对于这件事情相当关心，立刻邀集相关单位到现场会勘，针对活动中心建物是否修缮或者是重建进行讨论。我们本里的里长也是我们里长会长陈和荣会长，他非常的关心，因为他这是本里的一个活动中心使用率非常高，那民众使用率非常高，那我们新北市政府他们也很乐意先来做一个修缮的改善。那我们陈会长他是希望说能够，因为这是海沙的围，能够把它拆除来做新建。那碍于经费问题，我想我们科长也非常重视，他也秉持报备我们局长跟我们市长，希望能够先做一维修，赶快做一安全性的维修，让能够使用。经讨论过后，市府表示由于重建的经费相当庞大，暂无经费可以进行重建，目前先采取修缮的方式。议员表示将会积极争取经费重建，以保障民众的安全。荣家乐新闻泰山采访报道。